满怀着棒球梦想的年轻人没有在遭遇挫折后退缩，而是努力不懈，最后站上体坛人士最向往的五环殿堂。奥运金牌战主审纪华文首度前进校园，跟学弟妹们分享从棒球看见全世界。有梦最美，逐梦踏实，逐梦的时候必须要有所谓的计划，那计划但是慢慢的透过的一个步骤那去完成它，在过程当中其实可以学到很多的一个东西。小学弟妹们做足功课，翻阅纪华文大学长的经历，在百年校庆的系列活动中见到了台湾之光，把心中的疑惑问了一遍。从在小学最深的记忆到棒球打蜡的专业知识，纪华文来者不拒，一一解答。除了让孩子们很有收获外，更能坚定自己的梦想。我的梦想也是想当棒球选手，所以今天看到他，我很高兴，很荣幸，然后很开心。我很喜欢纪华文，希望未来可以跟他一样有很多的成就，为国家贡献我的才华。听完演讲让我对棒球有了更多了解，那我今天也非常庆幸能和那个纪华文这个大学长就是访问他一些问题，让我了解到他更多的东西。亲切的与孩子互动，分享在国际赛上执法的点滴，鼓励孩子们设定目标外还要不放弃的执行，终究会成为亮眼的一颗星。学习的态度跟棒球一样，中间会遇到困难，但是呢遇到困难怎么样的临机应变可以让自己成功。今天在学长的分享下，孩子都学到了，非常的棒，这是孩子的福气。对孩子呢是相当的影响力，而且是一种启发。一所学校可以有百年的历史，由我们肖校长带领我们一起回顾这安乐国小的百年历史，真的是难能可贵。安乐国小迈入百年校庆系列活动，邀请杰出校友回娘家。奥运金牌战主审纪华文受挫后依然努力不懈的故事，带给小学弟妹们满满的力量。安乐国小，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